熟读三国的朋友，诸葛亮之名可谓家喻户晓。他是蜀汉的丞相，六出祁山，北伐曹魏，为蜀汉政权可谓鞠躬尽瘁，死而后已，乃千年颂赞的忠臣代表。除此之外，诸葛亮在军事以及军事发明方面有着特殊的贡献。当时为了应付战争的需要，诸葛亮自行研发攻克一个个科研难题，创造出了很多伟大的发明，这些技术其中很多被广泛应用到军事等领域。第六，木牛流马。在诸葛亮北伐曹魏的期间，由于征途崎岖，军队不便运输粮食，五出祁山时为了便发明了这种运量工具，称为木牛流马。其构造极其像牛马，腿由粗木制成，据三国志，诸葛亮第四次北伐兵出祁山就用木牛流马运送粮食。诸葛亮集中还载有木牛流马的制作方法，即作木牛流马法。第五，搭桥枪。诸葛亮平定南方之后，决定挥师北上，完成刘备兴复汉室的遗愿。通往北方的地形极其艰难，山多河多，爬山还好，关键是渡河，士兵们每次都要花很长的时间搭桥，诸葛亮也为此苦恼。一日，他联想到古人如何造连钩，从而发明出了搭桥枪。搭桥枪的枪杆和红缨枪一样长，枪头呈螺状，通过咬合连接起来，从而达到搭桥的目的。第四，火兽。诸葛亮平定南方时曾遭一败仗，南王孟获以兽为兵，利用像虎、野牛、狼等野兽大败赵云和魏延的兵马。诸葛亮灵机一动，他想到了野兽怕火，于是数日后他发明了一种外形似兽、朱红色、能喷火的武器来对付孟获的兽兵。第三，诸葛弩，又被称作圆融弩，一次能发射十支箭，火力很强，但是体积重量偏大，单兵无法使用，主要用来防守城池和营塞。太和五年231年，诸葛亮第四次北伐，在木门被蜀国圆融弩射中阵亡。诸葛连弩是三国时期蜀国的诸葛亮创制的一种连弩，在当时十分先进，是现代军事武器的雏形，也是世界上最早的半自动武器。第二，八阵图。是一个阵法，是诸葛亮出山后自己创造的兵阵，他称之为八卦兵阵。因为蜀国多山，军队以习于在山林作战的步兵为主，一旦北上中原，便很难与魏国的骑兵抗衡。诸葛亮为了提高蜀军的战斗力，将古代的八阵加以变化，成了后世所传颂的八阵图。《三国演义》第84回，陆逊营烧700里孔明巧布八阵图，曾讲述了陆逊误入诸葛亮布的八阵图的故事。陆逊差点困死在八阵图。第一，地雷。历史记载，文献名曰地雷，一炮中藏九炮，30步埋之，中用竹竿通结，以引药线，才一发动，山损石裂。这个时候的地雷也不过是将火药放在一个木盒子里，因为没有导火索，只好用竹筒装上火药作为引线。诸葛亮和司马懿在上方谷对决的时候，诸葛亮在火烧上方谷之前的布置，其点火之物多用地雷等比较现代化的兵器，差点就干掉了司马懿。只可惜谋事在人，成事在天，不料天降大雨，将上方谷的大火浇灭了。诸葛亮乃三国最伟大的发明家，对后人产生了深远影响。